他走了的这些年，我常常在想，是他错了，还是我错了？我天天想，夜夜想，也没个答案。这戏呀，总是在高潮之处戛然而止，而人生却在平淡中消磨殆尽。都一样，也都不一样。他过了我不敢过的人生，而我却走了他不想走的。